地球历史上曾经经历了5次主要的生物大灭绝事件，从4.4亿年前的奥陶纪末期灭绝，导致大量海洋生物灭绝以来，还有泥盆纪末期灭绝、二叠纪末期灭绝、三叠纪末期灭绝，以及大家最熟悉的白垩纪末期灭绝，也就是约6500万年前恐龙的灭绝。而第6次灭绝被称为最后的死亡搁浅，它是由灭绝体亚美利引发的。这场毁灭性的虚空世灭撕裂了整个世界，无形的亡魂搁浅体游荡人间，其与生者的接触会引发新的毁灭性爆炸，恐惧迫使人类自我隔离，文明濒临崩溃。派送员山姆担负起了重新连接其破碎美国的使命，他与拥有连接王者世界能力的布里吉英洛结伴，徒步穿越危机四伏的大陆，艰难地建立了开罗尔网络，即将孤立的人们团结起来，最终成功复兴了美国。然而，就在新美国诞生的黎明时分，山姆和洛却神秘地消失了。尽管 UC 全力搜寻，两人始终踪迹全无。在成功地阻止了最后的搁浅的11个月后，传奇派送员山姆褪去了英雄的光环，化身超级奶爸。他与心爱的布里吉英洛一同隐居在美国南部荒原的避难所，细心陪伴着洛成长，远离尘世的喧嚣，享受着难得的宁静日常。然而，命运的轨迹从不因一时的平静而停歇。老熟人弗拉基尔的突然造访打破了这份宁静。弗拉基尔带来了山姆离开世界后的巨变消息：硬汉不再是 UCA 的总统，昔日的战友们各自分离。他所属的原布里吉斯组织因为 UCA 配送网络已经实现了全自动化而被迫解散，重组为了卓布里奇，变成了一个致力于为网络未覆盖区域提供运输服务，并寻找拥有特殊杜姆斯体质，这种能够感知并抵抗 BT、时间雨等超自然现象人才的新的组织。布拉吉尔此行的目的是带着一个沉重而急迫的请求，他恳请山姆再度出山，加入卓布里奇，将让他前往墨西哥拓展开罗尔网络。山姆内心充满了挣扎与抗拒，反复追问这是 UCA 的命令还是布拉吉尔的个人意愿。布拉吉尔的回答则略显扎心，两者都是。原因有2个，第一个是老朋友王仁正在墨西哥南部的实验室工作，有至关重要的事情必须当面告知山姆。第二点是那个实验室附近开罗尔物质浓度异常飙升，极有可能有巨型 BT 出没，威胁着研究人员的安全。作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个成功击败 BT 的英雄，布拉吉尔坚信山姆是解决危机、保障安全的唯一人选。最终，对亡人信息的牵挂以及对潜在威胁的责任感，压倒了山姆对平静生活的留恋。他艰难地同意重返征程，将洛托付给弗拉基尔照料，再次背起行囊，踏上了通往墨西哥的未知之路。 The network can't grow. Hungry? No. Oh. No more baby food for you. There is no time you need to run. Let you get fragile, any trouble, I'm gone. Take every chance and try all you can. 他本以为这只是一次短暂的离别，数日即可往返，与洛团聚。殊不知，墨西哥之行仅仅是这次横跨大洋、颠覆认知的宏大冒险的悲凉序章。山姆很快抵达了墨西哥的实验室，等待他的并非王仁本人，而是一段王仁预先预制的全息影像。王仁揭示了这个实验室的惊人发现：这里原本是研究地震的地球物理站点，保存着大量关于门阵、交流流、板状门以及王者世界的机密资料。实验室位于南美北部，却被一条巨大的交流带与南美大陆彻底隔绝，两边的世界互不知晓。过去这里发射了众多的探测器和有船只，均因高空电子设备的失灵或者海水中的高浓度强腐蚀性的开罗尔物质而失败。然而，研究人员在附近发现了一个被称为板块门的异象，这个门会随着网络拓展逐渐扩大，并且在其附近发现了非中美洲的物种，比如说袋鼠还有鸟类。派遣自主的机器人穿越板门块采样到的土壤，竟与南美洲的地质数据一致。更令人震惊的是，有几名自称来自澳大利亚的男女们都能从门的另一侧穿越而来。这得出了一个石破天惊的结论：除了北美和中美洲，世界其他地方，比如澳大利亚，同样遭受了死亡搁浅，并且有人类在这样的阴影下幸存。过去实验室与布里斯合作监测过墨西哥这边的板块门，但是 UC 对于尚未联网的澳大利亚态度暧昧。
不主动占领和控制板块门，但也禁止随意使用。他们决定将澳大利亚接入网络。另外，王然还抛出了关于洛身世的震撼调查。在山姆离开的期间，他深入调查了 BB-28，发现记录显示，早在山姆与洛相遇之前 ，BB-28就应该已经被活化处理了。王然找到了 BB-28的模型数据，仔细对比化后确认，那根本不是洛。这意味着存在了2个 BB-28，洛是另外一个。按照规定，每个 BB 的序列号是独一无二的。在王然交叉数据对比之后，确认官方记录的 BB-28已经不复存在了。唯一的解释是，山姆携带的洛从未被记录在官方数据库内。虽然洛的来历成谜，但这也意外地成了好事。UCE 和布里吉斯无法追踪一个不存在的 BB， 避免了洛因为在运营舱外存活成长而被抓走研究的命运。王然还为洛准备了疫苗和玩具，让山姆带回去作为礼物。之后，王然还分享了他对自身存在意义的追寻，还有今后的目标。王然并非是自然孕育的，而是诞生于人造子宫，器官靠移植来拼凑。他曾经以为自己并不完整，应该没有专属的名摊，但是他一直拒绝接受现实，投入了毕生精力来研究赫塔以及名摊，但却始终没有结果，觉得自己如同拼凑的弗兰肯斯坦怪物。最后，在生命的尽头，他奇迹地发现了自己其实拥有名摊，而且有杜姆斯的能力。王然最终找到了自己是人类而非机器的最终证明，实现了自己的人生最后追求，并且选择前往自己的名摊安息。 I'm off to the beach, Sam. To my beach. Take care of yourself. 山姆看到自己的老朋友找到最终的追求，感到开心，可是对于他的离去却有些舍不得。在完成墨西哥的任务之后，山姆归心似箭，踏上了返回美国与洛团聚的归途。在返回的途中，遭遇了大量不明机械装甲的袭击。很幸运的是，他遇到了一名神秘的装甲武士出手相救。武士随后消失得无踪无影。然而，等待山姆的并不是温馨的重聚，而是撕心裂肺的噩耗。当他回到美国的住所，只看到了弗拉基尔重伤昏迷，而洛消失得无影无踪。弗拉基尔苏醒后道出了惨剧，两人遭遇了不明的袭击。弗拉基尔骑摩托车试图带着洛逃离，却被击落，随后他中枪昏迷，洛就此下落不明。失去洛的打击让山姆坠入深渊。他频繁地被噩梦折磨，身心俱疲。弗拉基尔也深陷自责之中，绝望的山姆甚至举枪自杀，却发现子弹早被担忧他的弗拉基尔调包了。心中死灰的山姆如同行尸走肉。之后，他跟随弗拉基尔登上了名为 DHV 麦哲伦号的神秘战船，踏上了寻找洛的绝望之旅。这艘船是由身份不明的神秘人赞助。船长是一位被称为交游人的前地球物理学家，同时兼任这艘船的船医和飞行员。麦哲伦号的设计精妙至极，它直接与地下的交游流相连，能够潜行于遍布地表的交游网络之中。代价则是船上所有的人都浸泡在高浓度的开罗尔物质里。他们当前的目标是前往墨西哥的板块门，穿越它，到达另一侧的澳大利亚，并将那里接入开罗尔网络，以及密切注意洛的踪迹。在航行中，山姆始终对 UCE 拓展网络的真实目的抱有疑虑，在他看来，这更像是为了扩张领土的一些举动。而弗拉基尔则更倾向于相信 UCE 与墨西哥的目的一致，只为连接新的区域。除了交游人船长，山姆还结识了曾是灵媒的玩偶人多曼。随着相处的日渐熟悉，交游人向众人揭示了导航的秘密。他的右手被交游吞噬，只手在交流中能够游荡。他依靠与断手的精神连接，
类似于幻痛，来感知交流的流向，为麦哲伦号指引航向。麦哲伦号由此能够在网络覆盖区域中自由穿梭，并且能够上浮到地表。为了完成他们的核心任务，将整个澳大利亚接入北美现有的开罗尔网络，他们的策略是由山姆作为先锋，探索地表，接入网络节点，麦哲伦号则在网络覆盖后及时跟上支援。山姆一直背负着空的 BB 硬舱，就好像洛一直在他身边存在着。在玩偶人多曼的陪同下，再次踏上了危机四伏的土地。在执行任务时，山姆的意识会被几段陌生的记忆碎片侵入。全副武装的士兵被西装男威胁的画面，有人受伤的场景。多曼解释，这是连接运营舱时产生的透血效应。BB 的记忆会与其他人的记忆混杂在一起。在山姆抵达墨西哥板块门终端之后，麦哲伦号紧随其后前来会合。他们目睹了一群人像朝圣般准备穿越板块门，一旦连接上澳洲网络，就能追查到穿越者的身份。山姆紧随的穿越者进入了板块门中，瞬间被抛入了一个光怪陆离的空间里面。凭借着过人的意志，他成功在澳洲建立了首个连接点，麦哲伦号也顺利穿越板块门抵达。之后，弗拉基尔告知山姆，身份神秘的赞助人查理期待与他见面。但出现在众人面前的查理只是一个代理人物。查理首先对山姆过往的攻击大加赞扬，对于自身身份保密的原因，仅含糊地保证自己并非是 APS 或者是敌人。面对山姆眼中挥之不去的疑虑，查理搬出了新总统作为回应，让他来解答疑惑。以全新形象出现的新总统同样先是一番对山姆和卓布里基团队的褒奖，山姆并未被表面的恭维疑惑，再次尖锐的质疑网络拓展计划是否在有意拓张 UCA 的势力范围。金总统则把责任推给了私营公司 APAC， 强调做出拓展的决定呢，并非是 UCA 的官方。他抛出了一个关键的信息：只有整个澳洲大陆完全接入开罗尔网络之后，一个全新的、更重要的板块门才会在澳洲境内完全显现。届时才能获得足够的数据，精确计算出其他失落大陆之间的连接点，进而推断出那些陆块的位置。总统描绘出了一个蓝图，连接澳洲绝非孤立的行动，而是回归死亡搁浅前那个完整互联网世界宏伟计划的第一步。詹姆紧接着询问新总统与代理人查理的关系，总统解释查理只是他的传声筒，确保计划顺利进行，而 APAC 则负责计算保障山姆任务成功的各种因素，并提供直接的后勤支援。山姆肩负的核心使命如此的明确，徒步穿越整个危机四伏的澳洲大陆，将散落的幸存者节点接入开罗尔网络。这一次他不再像过去那样完全的孤身奋战，麦哲伦号的成员将随时提供远程的支援。然而启程之际，山姆的脑海中再次被陌生的记忆碎片侵入，画面中的人物显得十分慌乱。记忆的主人拿着手枪，正在为伤者止血。回到现实中，山姆接到的首个具体互联网任务是帮助一名叫星野源扮演的音乐家接入网络，让他的歌声能够跨越阻隔，传遍联网的世界。航行并未平静有多久，交由人紧急报告，西堡节点城附近监测到危险的焦油喷发现象。更令人不安的是，喷发前期有目击者称看到一群身着红衣的神秘人物和一团庞大诡异的黑影在附近活动。显然基点城的异常焦油活动与这些神秘事件脱不了干系，任务优先级被迫调整。山姆受命前往调查。在西堡，山姆果然被一群身份不明的武装分子包围，他们的首领自称为幽灵，并扬言此次归来只为山姆和弗拉基尔报仇。其真实身份赫然是第一代中的宿敌。他狂妄地宣称要阻止山姆完成连接澳洲大陆的使命，意图用纯粹的恐惧和暴力来主宰这个破碎的世界。留下充满恶意的宣言和一个极具微型的剧情机甲后，基格斯如鬼魅般的消失。山姆凭借过人的战斗技巧和意志，艰难地将机甲击败，带着沉重的心情重返麦哲伦号，将遭遇希格斯的事情告知了弗拉基尔。弗拉基尔听闻红衣人的描述，立刻联想到及他和洛导致洛失踪的凶手很可能就是希格斯及党羽，他随即陷入了深深的自责，懊悔当初在明探对决时未能彻底终结希格斯。山姆强忍悲痛，宽慰弗拉基尔不必过度自责，并坦言希格斯有一点残酷地说中了要害。他对洛的真实来历和背景确实一无所知，这份认知的空白促使山姆下定决心，他郑重委托了弗拉基尔和船上的成员们，务必动用一切人脉资源，只是尝试恢复部分的 UCA 的网络权限，全力追查洛的身世之谜。很快，弗拉基尔的初步调查就有了新的进展。
官方记录冰冷地显示，编号 BB28 的布里吉在4年前已被执行销毁。然而矛盾点在于，2年前山姆与洛首次相遇时，洛是被原本隶属于布里吉斯的尸体处理部的人正式托付给他的。经过数据的交叉对比，揭示了一个令人困惑的事实：4年前在销毁那个 BB28 的记录之后，洛也被分配了 BB28 这样完全相同的序列号，并存入了储存设施。记录还显示了洛的母亲在剖腹产手术后不幸去世，没有脑死亡母体的持续支持，将胎儿状态的 BB 存入储存设施是当时的常规操作。然而关键的问题悬而未决，是谁批准了 BB28 这个本应独一无二的序列号被重新分配给洛？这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目的呢？信息链在此处断裂，核心的谜团依然深锁着。在休息室的一次偶然翻阅中，山姆在书籍里发现了一张交由人与儿子的合影，他将这张珍贵的照片交还给了交由人。交由人凝视着照片，沉痛地想象着他的儿子很可能正带着当年他被焦油吞噬的右手，在焦油流的某个未知角落里面随波逐流。正是这种与缺失的肢体之间难以言喻的精神幻痛，构成了焦油人感知并解读焦油流方向，为麦哲伦号导航的独特能力。焦油人向山姆敞开了心扉，讲述了自己的往事。他原本是一名兼具医生和地球物理学家身份的研究者，一生痴迷于神秘的焦油流。麦哲伦号最初正是为辅助他的研究设计而建造的，旨在深入焦油流中追踪并且捕获其中的未知生物。他坚信，只要能够捕获一只，或许就能揭开焦油异常潮汐以及死亡个性现象的核心秘密。然而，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改变了这一切。狂暴的焦油流吞噬了他年幼的儿子和他的右手。And just like that, the tar took my boy, and my hand along with him. 在巨大的悲痛中，他曾一度将身旁的神秘猫咪生物视作儿子某种形式的重生或者慰藉。玩偶人对于焦油人过去的研究充满好奇，特别是关于那些捕获的凯罗尔哺乳生物是否真的源自某种生物的子宫。焦油人对此确信不疑，但他却不认为那些具有攻击性的狩猎者是他的后代。玩偶人结合自己的知识，提出了一个惊人的推论：那种生物的子宫并非用于繁衍，更像是通往王者世界的某种不稳定通道。这进一步认证了焦油与冥滩之间存在着某种深刻而直接的联系。按照计划，山姆的下个联网目的地是彩虹谷，那里有一位来自卓布里吉名叫小雨的特殊成员在那里等待接应。小雨正在雨中跳着欢乐的雨中曲。And I said I didn't like the way he got things done, sleeping on the job. Those raindrops are falling on my head, they keep falling. But there's one thing I know, the blues they send to meet me won't defeat me. It won't be long but that doesn't mean my eyes will soon be turning red. Crying is not for me, 'cause I'm never gonna stop the rain like a flame. 其实他拥有一种令人畏惧而又怜悯的天赋。焦雨无法控制的会召唤时间雨，每当他踏足户外，时间雨就会无情的降临。这种雨会加速接触物的老化腐朽。这种不受控的能力使她被视为招致灾厄的女巫，饱受世人的憎恶与迫害。
甚至连知情的父母也将他驱逐了出去，甚至有人试图将他活活烧死，妥妥现代版的猎物行动。绝望深渊中的小雨参加了 UC 的一项特殊项目，渴望通过成为母亲来寻找人生新的意义和归宿。然而即使怀有身孕，她依然被社会彻底排斥，处境凄惨而孤独。她迷离想要自杀的危急关头，她遇到了弗拉基尔。弗拉基尔不仅接纳小雨，同时鼓励和揭示了她能力被忽视的另一面。虽然小雨的出现会引发破坏性的时间雨，但在她身体周围 1.5 米的半径内，就会产生一种截然相反的新雨。新雨拥有神奇的治愈和修复力量，能够逆转时间雨的效果，让接触物恢复如初。弗拉基尔非常痛心地指出，世人只看到了时间雨带来的毁灭，却完全忽视了站在风暴中心拥有逆转时间之力的这位非凡女子。 Come on. 对于怀的孩子，如果正常发育，早就应该出生了。但胎儿在约7个月大的时候，仿佛被按下了暂停键，停止了生长。医学上被称为停产婴儿综合征。小雨的遭遇并非个例，全球各地都报告了类似的诡异现象。学界对此有一个推测，这或许与冥滩系统的失衡有关。无数个体的冥滩共同构成了复杂的冥滩多元宇宙，而这个系统理论上应该由更高维度的上冥滩来支配。有人大胆假设 UC 不断拓展开罗尔网络的行为，可能无意中干扰甚至切断了与上冥滩的某种关键连接，导致了这种综合征的蔓延。瓦偶人多曼立刻联想到，山姆现在的 BB 洛也是7个月大的婴儿状态，冥滩力量影响了婴儿发育似乎有了佐证。查理表示，虽然无法给出确切答案，但是将开罗尔网络拓展到澳洲甚至全世界，其深远目标之一或许正是帮助恢复上冥滩之间的平衡，从而有望从根本上解决停产婴儿综合征的问题。小雨安娜的眼中因为这番话重新燃起了一丝微弱的光芒。在执行任务前，山姆的意识再次被一段短暂的记忆碎片占据，视角似乎属于一个年幼的孩子，在烈火熊熊燃烧的室外，正声嘶力竭充满恐惧地呼喊着爸爸妈妈。山姆在这次任务中追踪到了异常胶原流的源头信号，当他谨慎地进行检测位置时，一股强大的力量将他猛拉进入到了胶油流中。不知过了多久，他在一个光怪陆离的奇境空间中醒来。这里呈现的景象宛如地狱，一座陷入永夜的城市被滔天大火吞噬，空中不断炸开诡异的烟火，亦或是持续的爆炸。一位身着作战服的神秘男子正指挥着一支部队在此执行任务。等时间一到，男子利落地戴上了头巾，不由分说地向山姆发起了猛烈的攻击。一番激战，山姆成功将其击败。神秘男子濒死之际，口中喃喃地说着泥潘，瓦尔然多曼则将其听成了涅槃，不禁疑惑，这究竟是某种开悟的境界，还是另有所指呢？神秘的男子缓慢地闭上了眼睛，在遍地残垣的断壁和熊烈焰中，山姆发现了一个被坍塌建筑物死死压住的女孩。就在他拼尽全力试图救出女孩时，旁边一栋燃烧的建筑发生了猛烈的爆炸，身后来了一个崩飞的建筑物，将山姆狠狠地击飞，他再次陷入了昏迷。当山姆在现实世界的冰冷地面上恢复意识时，他发现身边多了一个用于装殓遗体的裹尸袋，里面静静地躺着一个戴着奇特面具的女孩尸体。经过一番内心挣扎，山姆最终决定将这个谜一般的女孩带回麦哲伦号。交由人对带回的神秘女孩进行紧急手术。当山姆过来查看时，
惊恐地发现女孩正漂浮在手术台的上方，众人合力将她安全放下。弗拉基尔观察后推测，女孩似乎在做噩梦时就会发生这种漂浮的景象。有人则从医学角度分析，指出某些人在快速眼动睡眠阶段会与冥滩产生深度连接，导致体内涌入大量的开罗尔物质，引发悬浮。他们随后对女孩进行了全面的身体检查，均显示她非常健康。然而发现时包裹着她的蛹壳以及其中涌出的胶油状的液体却令人极度不安。更奇怪的是，她皮肤身上类似严重开罗尔过敏反应的皮疹，接触那些胶油状的分泌物似乎会导致物体时间加速。因此，就有人高度怀疑他也拥有杜姆斯的能力，并解释了杜姆斯体质者经常做噩梦，漂浮正是这些梦境的物理体现。多曼则提出了一个更令人震惊的观点：女孩来自的那个世界是充满火色的空间。被山姆击败的神秘男子呢，自称是涅槃界，看起来像是一种类似地狱的王者世界。但弗拉基尔坚信女孩是活生生的人类，很可能就是在那个世界出生的。等在女孩情绪稍微稳定，弗拉基尔尝试与她沟通，但沟通是略显困难的。女孩显然惊魂未定，她似乎没有名字，弗拉基尔便温柔地为她取名为明日。先后山姆去探望明日，她已经醒来了，但依旧沉默不语。她只是进行了一种名为隐生虫的特殊生物。在成功击败了匪帮，建立新的链接之后呢，山姆在任务中还遇见了由马东锡扮演的游戏角色。等返回麦哲伦号，山姆欣慰地看到明日的状态好了许多，小雨正在帮他梳头，并且轻声哼唱着歌曲。明日的心情明显好转，甚至也跟着一起哼唱起来。The blues they send to meet me won't defeat me. It won't be long till happiness steps up to greet me. Okay. Raindrops keep falling on my head, but that doesn't mean my eyes will soon be turning. 而平行很快被打破，明日试图离开船舱，被山姆拦住了。弗拉基尔和小雨闻讯赶来，弗拉基尔温柔但坚定地劝阻明日不要擅自离开船舱，并提醒他穿上鞋子。小雨则贴心地递给他一个苹果，但令人惊异的一幕发生了。明日的手刚碰到苹果，苹果瞬间就变得腐烂变质了。明日显得有些慌乱，立刻返回了自己的房间，众人也带着困惑散去。不久之后，交由人召集了山姆、弗拉基尔和小雨到和船舱的剑桥位置商讨明日的未来。交由人指出，发现他的郊游瀑布依然存在，可以作为他返生原生世界的通道，并基于科学理论强调他的世界可能是他的归宿。弗拉基尔则激烈反对，因为认为活生生的明日应该受到他们的保护，而不是被送回地狱。多曼和小雨也表达了各自的立场，多曼考虑了潜在的情感联系，小雨则质疑他回到那个世界并不会幸福。山姆则基于在涅槃界的真实经历，断然否定了送他回去的可能性，强调那里非常恐怖的景象。所以弗拉基尔最终决定让明日留下。然而门外的明日早就听到了他们的争论，偷偷溜下了船。山姆发现之后紧急追了下去。救援人同时警告大家，附近出现了大量的敌对机甲。弗拉基尔果断下令全员出动寻找。山姆在找寻的途中遭遇机甲围攻，渐入下风。危急关头，明日突然出现，展现出了惊人的力量，几乎以一己之力击败了所有的机甲。之后，明日流露出了无处可去的迷茫和自我存在的怀疑。山姆蹲下身，温柔地为他系鞋带，真诚地邀请他留在麦哲伦号，并且宽慰大家的争吵源自关心而不是责备。明日低声感谢，也学着像山姆一样系上鞋带。两人一同回船，弗拉基尔和小雨早在舱门口迎接了。
弗拉基尔肯定了明日的特殊天赋，邀请他加入卓布里奇并学习掌握能力，而且承诺这里就是他的家。教育送上了戒指定位器作为礼物，明日欣然地接受，并且开心地向山姆展示。No matter where you go. Welcome to Drawbridge. To our little family. Come on, let's head inside. 木的下个任务是将新人的研究接入网络，不中他的脑海再次闪过记忆碎片。一个在严重火灾现场焦急寻找父母的小孩，被一只陌生的手牵着引导向某处。山姆找到了新人，这位老朋友依然执着于在冥滩寻找自己逝去的家人。他正在进行一项名为冥滩测绘计划的危险工作。每次濒死穿越冥滩，都会将位置数据发给 APS 建立数据库，并采集不同冥滩的水样。研究水在生者与亡者世界之间循环的现象，也是为了某位合作伙伴。这种频繁的濒死体验给他的人造心脏带来了极大负担，但他坦然面对终结之日。面对山姆忧心的询问，新人只是沉默地看着自己的心脏，没有回答。随后两人一同踏上了麦哲伦号。回到船上，新人透露了一个令人不安的消息，他最近收到了一些自称是他自己发送的奇怪邮件，他确信自己从未发过。布拉基尔亦表示收到了关于洛的异常记录，新人提到了其中一封邮件包含了关于 BB 和开罗尔通信系统的绝密 UCN 文档，甚至包括那些为电击网络而牺牲的 BB 的秘密档案。他沉重地解释道，这些特殊的孩子是网络通过冥滩传输数据所必须的催化剂，被称为布里基因，是连接冥滩与现实世界的桥梁。其存在的目的就是维护网络。要讨论档案的内容，首先要了解布里基因的黑暗起源。这个研发始于首次发现死亡搁浅后，起因是为了拯救脑死亡母亲腹中胎儿进行的剖腹产。当医生触碰胎儿时，据说看到了冥滩。研究确认了脑死亡的母体胎儿与冥滩的特殊联系，成为实现冥滩通信的关键。新人觉得作为早期的研究者，交友人应该知情。交友人坦言了解有限，只是确认了与冥滩的联系之后，孩子是其中的关键，网络的开发也由此启动。山姆听完之后感到一阵寒意，是否有婴儿一直为联网而牺牲呢？查理介入保证说，新型的丘比特连接不再需要人体的催化。新人则补充了更为黑暗的历史。时任总统布里吉特曾禁止故意制造脑死孕妇来创造 BB， 但布里吉斯的研究人员无视禁令继续推进，这是从墨西哥偷运孕妇入境来获取实验品。7年前，第一远征队出发，准备了10个 BB， 最终用9个构建了北美网络。新人曾搜寻第10个 BB 没有结果，他认为卓布里奇的传线更高，所以想让弗拉基尔进行搜索。弗拉基尔立刻开始搜索。弗拉基尔的搜索证明，4年前洛被分配了 BB-28 的序列号存入储存设施，原因不明。新人指出，远征队同年出发，多一个 BB 理应有用，但洛却被存置，是否是对洛另有安排呢？洛不适合献祭吗？还是有其他阻碍呢？詹姆继续追问可能的原因时呢，新人的心脏濒临停泊，被迫休息了。詹姆在出发执行任务前，脑中闪现了新的记忆碎片。一个女人紧张地追问什么货物，一个男人则低声地回答：“我得把他们偷运过来。”つながったペコ。その柄のスーツを着ると、なんとモグラ地雷の AI カメラに認識されなくなるペコ。でもあんたの荷物で元気が出たペコ。ほんとサンキューペコ。おつペコでした。拜拜。那么来到船舱，听见了弗拉基尔与明日的对话。明日非常困惑于明日一词的含义，他来的世界没有这个词。弗拉基尔并未直接解释，而是指向花蕊，引导他理解生命必然的变化与成长。明日触碰花朵，花朵瞬间成熟凋谢。他迷茫地询问，这是否象征着他的明日呢？弗拉基尔则阐述，今日是昨日积累，明日是今日所著，环环相扣。詹姆走近补充道，死亡并不是终结。他似乎想以自身超越生死的经历来给予明日某种启示。詹姆再次接到了联网任务，在出发前，他去看望明日，发现小雨正与明日在一起。小雨显然在准备给明日上课，他自己正专注地研究一份关于澳洲本土生物的图文资料。他请山姆帮忙确认一道题的答案，图示所绘的是鸭嘴兽独特的卵生繁衍方式，
小雨得到确认后露出了了然与欣喜的笑容，原来他正努力学习这片陌生大陆的知识，渴望能与明日分享，帮助他理解这个即将成为他们新家园的世界。山姆此次联网的目的地是一处戒备森严的医院，刚到门口他就被持枪的医护人员控制住了。最后一名自称医生的负责人出现，喝令同事放下武器。他热情地感谢山姆的到来，并自我介绍。他敏锐地觉察到山姆携带的育婴舱，感叹山姆显然是为这个孩子付出了很多，并请求查看。医生的双手呈现出明显的开罗尔物质感染痕迹，他将手放在育婴舱上感知后，突然询问山姆他的 BB 是否已经夭折。这揭示了他不仅拥有杜姆斯的能力，更具备独特的天赋。无需手术，他就能安全地将 BB 从脑死亡母体的子宫中取出并放入育婴舱，几乎不影响婴儿的发育。他也因此被尊称为灵能助产士。在布里吉斯任职的期间，他正是运用这种天赋取出 BB。医生对山姆的心理状况做出诊断，认为他可能患有持续性综合哀伤障碍。山姆略带讽刺地反问：“他要自己来就是为了诊断他有病吗？”医生平静地解释，他邀请山姆前来是因为他可以检查停产婴儿综合征，将胎儿转移到育婴舱进行转移筛查。山姆立刻抓到关键，询问他的天赋能否治愈这种综合征。医生拿起架子上的一个育婴舱，神情暗淡地讲述了一次失败的尝试。他曾经将一个停产婴儿放入育婴舱，希望婴儿能在体外发育成熟。最初婴儿的心脏开始跳动，但仅3分钟之后便停止了。他虽然以最快速度将婴儿移回了母体子宫，但为时已晚，婴儿最终夭折。他后来尝试改进育婴舱技术以挽救母婴生命，但都失败了。在这样的行为消息传开后，求助的母亲们络绎不绝，但很快男人们也找上门来，他们想要控制这些妇女。医生非常悲愤，他只是一个普通的基层医生，无力对抗。很幸运的是，他身边有像凯撒这样强大的女性，母亲们愿意拿起武器保护自己和社区。当他们决定武装自卫后，那些男性朋友反而变得更加猖狂，他们别无选择，要么反抗，要么被奴役。在安全得到保障之前，他们绝对不会放下武器。山姆注意到武器柜里面储备充足，所以非常好奇来源，原来是附近的武器工厂一直在不停生产。当地人手中充斥着这些新武器，楼下军械库甚至还有更多的新款。所以医生凯撒还有另外一位同伴郑重地拜托山姆，希望他能够设法关停武器工厂，阻止武器继续扩散。船组成功定位了武器工厂，山姆孤身前往，决心切断这罪恶的源头。然而他再次落入了希格斯的陷阱。在工厂内部，山姆寡不敌众，被希格斯的手下擒获。希格斯摘下面具，得意地对山姆叫嚣，他早就料到了山姆会来，因为他一直在澳大利亚散布这家工厂的武器。他十分信奉用枪支和暴力主宰世界的古老法则。他夺过山姆的育婴舱，俯触感知后，意味深长地说：“有点意思。”山姆愤怒地质问希格斯是否杀害了洛。希格斯嘲弄着山姆依然蒙在鼓里，一无所知，并且挑衅到想知道答案就得自己去找，但真相带来的痛苦只会更大。他将育婴舱抛还给山姆。希格斯表示，在麦哲伦号赶来之前，他要让山姆先品尝无尽的痛苦。他掏出一段绳索，绳索会越勒越紧，最终会扯断山姆的头。但作为遣返者，山姆会不断复活，这样就能够一遍又一遍地重复这样的酷刑。既然山姆死不了，那就让他陷入无尽的痛苦循环之中。就在绳索即将套上山姆脖子的时刻，一个手持武士刀的武士机甲突然杀出，与希格斯及其爪牙展开了激战。Bitches like me. 希格斯被暂时击退，武士机甲也随之神秘消失。山姆疲惫却安全地回到了船舱，他看见小雨和明日正在玩着日本传统的占卜天气游戏，他如常地休息了。奥然多曼关切地与山姆交谈，他一直在思考
希克斯在西部节点说过的话，希克斯声称自己并非追求灭绝，而是用恐惧和暴力分裂并主宰世界。多曼随即推测，希克斯现在可能无法引发背后的搁浅，于是转而煽动对立分裂世界。武器工厂正是他的手段之一，因此他们更要依靠凯罗尔网络这根绳子将大陆连接起来。当然，希格斯关于洛的话应该是纯粹为了激怒山姆，是付出的一部分，要让这样不死的前vand者承受的痛苦折磨。瓦偶然多曼还是劝导山姆不要被这些话语扰乱心神，专注于完成旅程和寻找解脱，毕竟这也是他们上路的原因之一。同时，将澳洲联网以催生出新的板块门这样的目标也需要继续努力。完成联网任务之后，弗拉基尔向山姆要走了他随身的拍立得相机，他觉得小雨和明日一定会非常喜欢。夜深人静时，查理还听到弗拉基尔在睡梦中的呓语：“对不起，山姆。”第二天，山姆休息完毕，看到了弗拉基尔、小雨和明日正开心地用拍立得拍照留念。 If we want to do it right, we could choose somewhere else. Why don't you choose? Ah, someone's eyes were closed. You nearly had it. Let's take another one for them. You see, someone closed their eyes. Let's try for another one. That's a nice photo. Thanks. That'll make for a great memento. I love it. You take care, Sam. Right, later. 执行下一次联网任务时，山姆再次遭遇了与之前相似的空间异动，得以重返奇境。这次他置身于一个被水淹没的峡谷，继续前行则进入了一个水下城市废墟。那个神秘男子也在此处。击败他之后，男子口中喃喃着洛的名字倒下。山姆从他的口袋中找到一张 ID 卡，并且发现他随身携带的袋子中装着一个眼睛发着红光的娃娃。就在娃娃发生爆炸的瞬间，山姆又被拉回了现实世界，向朋友们报告自己又被带到了奇怪的地方，但众人表示通讯仅仅中断了几秒钟而已。瓦偶然分析，那里的时间流速必然跟现实不同，就像在冥滩上一样。根据山姆带回的 ID 卡，众人发现了新的线索，神秘人物全名叫尼尔潘纳，他的 ID 卡是布里吉斯多年前配发的，当时开罗尔网络正处于开发阶段，他是与布里吉斯签订合同的派送员，负责处理有特殊需求，通常指那些见不得光的任务。像山姆他们一样，尼尔也具有杜姆斯能力，并懂得运用它。记录显示，他曾是一个一流的派送员，主要在墨西哥边境活动，表面配送一些资源和医疗物资，实则运输毒品等违禁品，是一个走私犯。尼尔的 ID 卡权限仅限于访问布里吉斯部分安全设施，特别是那些专用于 BB 实验和其他医疗研究的设施。山姆之前接受心理咨询的地方很可能就是其中之一，但该区域在11年前的一场毁灭性的虚空世灭中被夷为平地，尼尔潘纳也在那场灾难中丧生。官方记录中只有山姆是唯一的幸存者。相关记录显示，山姆和潘纳曾经频繁进入过同一设施，二人很有可能曾经见过面。山姆则表示毫无印象，有可能是技术人员众多，没人能记住每一张面孔。山姆继续执行联网任务，其他人则继续调查尼尔。新的记忆碎片涌入山姆的脑海，尼尔手持着 ID 卡，正进入某个限制的区域。晚上，弗拉基尔找到山姆，告知他又收到了一封来源可疑的邮件。难道又是那个署名我们亲爱的新人发来的吗？大家真的能够相信这个神秘的发件人吗？等到查理接入通信，大家确认发件人其实就是 UCA 的内部人士，拥有管理系统的高级权限。另外还有尼尔潘纳新的发现，尼尔似乎接受过心理治疗，重点在于尼尔的心理咨询师。这位专家曾经服务过很多具有杜姆斯能力的人，其中也包含山姆，他是山姆的心理咨询师，也是他的伴侣，而尼尔也在露西的客户名单上。更令人震惊的是，他们找到了一张照片，尼尔和露西在照片中笑容灿烂。弗拉基尔沉重地告知山姆，记录显示他们在11年前那场摧毁整座城市的虚空世灭中丧生，在那场灾难中只有山姆活了过来。
露西当时确实怀有身孕，但她当面告诉过自己，孩子不是她的。露西对她而言只是帮助她克服肢体接触恐惧症的心理咨询师，仅此而已。第二天，带着复杂的心情，山姆接受了去红基因组学家的研究室进行联网的任务。途中，记忆碎片再次闪现。露西在询问某人：“不认识我了？”对方手上似乎有一个特殊标志。与此同时，船上的明日正在努力练习，试图更好地掌握他影响时间流速的特殊能力。当山姆完成任务返回时，欣喜地看到明日已经取得了显著的进步。Sam. Yeah. Nice. 根据最新的联网分析，已经锁定了希格斯操纵的幽灵机甲的基地位置。山姆出发执行这次摧毁任务，途中强烈的记忆碎片依然冲击着他。这次视角的主人显然是尼尔，他正对着露西感叹道：“你戴着我的围巾。”当回到现实，瓦偶然立刻意识到问题，刚才的记忆显然不属于山姆。难道这是洛留在运营舱中的思绪吗？但时间上对不上。洛的 BB-28 序列号是4年前分配的，而尼尔死于11年前的虚空世灭，所以刚才闪回的应该是尼尔本人的记忆。那么尼尔与洛肯定存在某种联系。经过艰难战斗，成功摧毁幽灵机甲基地后，交由人有了更惊人的发现：幽灵机甲的制造材料和运输路线都与私营公司 APAC 使用的完全一致，这表明 APAC 很可能直接参与了这些恐怖兵器的制造。交由人警告大家，在总统面前说话必须万分小心，如果 APAC 甚至总统本人牵涉其中，他们的行动将极其危险。山姆回到麦哲伦号，欣喜地看到明日已经完全掌握了控制时间的能力。深夜，山姆在树木中隐约觉得有人在偷看他，他警觉地在船舱内搜索，惊讶地发现新人正站在眼前。新人解释道，他现在是亡人，是趁着新人濒死前前往冥滩的短暂间隙借用了新人的身体。他的灵魂通常被困在冥滩，但在这3分钟里他能够回到现实。他之所以能做到这一点，是因为新人移植了亡人的心脏，那是他送给新人的离别礼物。新人自身的人造心脏早已经不堪重负了，亡人的心脏就是他的备用部件。两个好朋友又见面了。亡人向山姆坦白了一个重大秘密，他在墨西哥时曾经说过，有人伪造了 BB-28 的记录，伪造者其实就是他本人。他抹去了第2个 BB-28， 也就是洛的痕迹，是想让洛和山姆能够自由生活，摆脱过去的阴影。但后来洛失踪，山姆一心想追查真相，他改变了主意。于是他决定从冥滩接入网络服务器，挖掘洛的过去。那个署名你亲爱的新人的神秘邮件发送者也是亡人。说完这些，新人的意识重新掌握了身体，醒了过来。What's going on？ 瓦偶然多曼对亡人和新人发生的现象进行了解释。当人对某个容器的感情足够时，卡也就是灵魂就能够进入其中，无论这个容器是人类的核、肉体还是无生命之物。总统随后联系山姆，宣布澳大利亚的开罗尔网络覆盖率已经突破 75%。山姆的下一站是大陆南部，必须将剩余区域全部接入网络，才能让新的板块们显现。他勉励山姆排除万难，克服最后的阻碍，让大陆再次团结，一切就都靠山姆了。与此同时，弗拉吉尔告诉山姆，小雨的状态不太好，可能伴随着精神焦虑。山姆想到了母幼社区的那位医生，他或许有办法帮助小雨。交友人也很赞同他们联系医生，对方表示随时欢迎他们过去，因为母幼社区已经接入网络，麦哲伦号可以直接前往。紧接着，总统切入到了私密通信模式，单独联系山姆。他表示，逐步里基的众人怀疑 APAC 参与幽灵机甲的生产的消息，让他也很担忧，因此他亲自进行了调查。结果发现 APAC 自身使用的底层技术其实是旧的布里吉斯架构的改版，这意味着制造幽灵机甲的人是布里吉斯，而不是 APAC。也就是说 UCA 本身可能与幽灵机甲的生产存在关联，这可能解释了为何澳洲大陆机械武器如此泛滥。UCA 的前身美国本身就有着根深蒂固的枪械文化，美国人最初拿起武器是为了摆脱殖民统治，却为防范政府暴政保留了持枪权。 APAC 显然没有暴政意图，但希格斯通过工厂来获取武器，企图用暴力统治大陆，迫使澳洲人民也拿起武器自卫。这种美国式的文化似乎也已经传播到这儿了。对总统忧虑地表示，他们越是希望用绳子来连接团结大家，武器就变得越发重要。
正因为担心这种局面，他在坚持凯罗尔基础设施建设由民间组织 APAC 而非 UCA 的官方来推进。不过，如果这些事情真与 UCA 有关，他们的策略可能要全面调整。总统理解这种不该相信谁的局面会让山姆很伤脑筋，承诺一有新的情报便会立刻告知。最后，他还郑重地拜托山姆不要让任何人知道他们有直接通信过，因为目前尚不清楚哪些人参与了哪些事。总统的私密通讯如同一场对内狼人杀的开局，疑云笼罩着麦哲伦号。It's a healthy baby girl. She's beautiful. She certainly is. 来到社区，医生向小雨保证，当生者世界与冥滩的平衡恢复后，分娩自然会发生，只需要耐心等待就好。医生随后转向了山姆，神情凝重地提及上次检查时他携带的运营舱时产生的异样感，请求查看刻在内壁的生产编号。这个编号记录着 BB 被转移出母体的确切时间。医生辨认出了日期是11年前那场毁灭性的虚空世灭发生的当天。瓦尔多曼则指出了编号显示洛氏 BB00 属于布里吉斯最早期的实验对象。医生确认了这一点，但是对于瓦尔多曼提出的查阅涉及 BB00 的档案以揭开更多秘密这个想法，医生反而劝说山姆放下。You really should try and put this behind you. And digging up the past won't help. I think it's time we return to the DHV Magellan. 山姆回到了船上，听到明日与小雨的对话。明日非常困惑地表示，在他来的地方，婴儿永远不会出生，只会留在母亲的腹中。小雨则温柔地解释，在生者的世界，婴儿本应该出生并成长。瓦尔多曼觉得明日不理解是正常的，因为他来自王者的世界。明日非常关心小雨的小孩能否顺利出生。在得到小雨和瓦尔多曼的肯定回应后，他似乎意识到了什么，轻声地表达了歉意。最后，明日蹲下，将耳朵贴近了小雨的腹部，并且开始哼唱刚学会的歌谣，唱给小婴儿听。之后，小雨和瓦尔多曼也加入了合唱。And just like the guy whose feet are too big for his bed, nothing seems to fit. Those raindrops are falling on my head, they keep falling. So I just did me some talking to the sun. Oh, that was terrible. I thought it was pretty good, actually. 山姆在得知洛的消息之后百感交集，弗拉基尔则依旧鼓励山姆，连接整个大陆的目标即将达成。众人准备出发，就在航行中突发交流油的异常，交油人失去了导航能力，船被不明力量拖拽下来，船体持续下潜，濒临极限。关键时刻，弗拉基尔果断命令立刻快速上浮，交油人警告风险很大，但弗拉基尔坚持我们现在没有选择。但是，一旦上浮之后，发现船体立刻遭到了巨型机甲的袭击。希格斯突然进入船舱劫持了弗拉基尔，他自称是不死之身，嘲讽山姆现在已经有了大队伍。更惊讶于弗拉基尔竟然恢复了青春，他扬言要报复弗拉基尔和山姆，要求众人交出2个人，否则就杀光所有人。此时，明日竟然站出来与希格斯对峙，以无重力姿势、翻滚、舞蹈等奇异的方式来战斗，最终击败了希格斯。
可惜击败的是希格斯的幽灵机甲形态。当然，希格斯本身已经是不死之身，他不会死亡的。之后，山姆应对了巨型幽灵机甲，协助舰船逃脱，并最终摧毁了机甲。期待麦哲伦号受损无法出航，就有人紧急抢修。布拉吉尔明日小雨则出门收集材料。山姆继续运送货物，没想到新总统又小床私聊。大体内容是，山姆目前所在的卓布里吉组织的资金还是由已经解散的布里吉斯提供的，源头呢则是上任总统布里吉特。也就是说，卓布里吉并不是纯粹的民间组织。那么将墨西哥网络和澳大利亚网络连上开罗尔网络的行为，被误解成为扩张主义的行径。当初新总统看中卓布里吉就是看中他们民间组织的身份。现在看起来，你们还有 APAC 以及新总统自己可能都受到了蒙骗。用人话翻译过来就是说呢，现在新总统怀疑代理人查理是内奸，是一个坏人。近日则带来了关于洛的最新调查进展，在母幼社区确认洛的原始序列号为 BB00后，他查阅档案发现，为了建立开罗尔网络，最初准备了9个县级 BB， 但网络最初设计仅需要一个核心布里基因，而 BB00洛正是预定担此重任者。然而早期测试结果并不理想，布里吉斯最终放弃了单核心的方案，转而采用了多 BB 县级的方案。在此期间，洛被长期存放于储存设施，并不知怎么的继承了 BB28 的身份。记录显示，重新编号由布里吉斯的研究团队执行，目的不明确。可能是为了掩盖早期的核心计划，或者另有所谋，这些仍然不得而知，但是很可能与尼尔潘纳有关。尼尔在执行任务时，记忆碎片又进入脑海中。露西对着眼前的人说：“他们想要我的孩子，你是孩子的父亲。”后来王人传来关键信息，他利用名探的便利绕过安保，搜索了 UCE 的数据库。之前认为 BB00在进入储存设施后被重新编号为 BB28， 以掩盖核心计划的说法，其实是伪造信息。真相是，布里吉斯本打算报废销毁 BB00， 但有人暗中干预，救下 BB00 并送往储存设施，并重新编号为 BB28。官方记录被篡改显示 BB00 已被销毁，布里吉斯才没有产生疑问。王人已经查到了篡改记录的账号，其权限属于布里吉斯最高层的成员，第一远征队的领导者亚美丽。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洛。麦哲伦号因为交流有点异常和希格斯的破坏无法直接起航，加油人正在全力抢修推进系统。下一个目标，也就是山姆最后的联网任务——中保节点城。接入他必须让南部观测站联网，山姆义无反顾的出发。然而在即将完成南部观测站连接的瞬间，希格斯如鬼魅般的突袭得手，他用喷火器对准山姆持续喷射，山姆在烈焰中痛苦挣扎的翻滚。希格斯冷酷地宣告着，他根本不关心大陆是否连接，唯一的目的就是折磨不死的牵绊者山姆，让其体验比死亡更深的痛苦。火焰吞噬着山姆，直至他在冥滩的边缘死去。当山姆从冥滩复活归来，等待他的是希格斯再次喷吐的火焰。无尽的死亡与复活循环，肉体的痛苦迅速转化为精神的酷刑。就在山姆濒临崩溃之际，引擎的轰鸣声撕裂了焦灼的空气。弗拉基尔驾驶载具载着明日疾驰而到，明日瞬间生成一片焦油，在其中如鱼般瞬疾的游动，直扑希格斯。一场惊天动地的战斗爆发。What did he do to you?希格斯见势不妙，又跑掉了。山姆身上的火焰无法最终熄灭，
他的身体在重生复原的瞬间就会被再次燃烧。明日急切地尝试用加速时间的能力灭火，却毫无效果。在这关键时刻，小雨的心语能力显现奇效，雨滴落下，奇迹地扑灭了山姆身上顽固的烈焰。山姆虚弱地被弗拉基尔、小雨和明日紧紧抱住，在远处的雨幕中，一通希望的彩虹悄然显现。山姆在床榻中醒来，瓦偶然多曼敏锐地察觉到异常，要求查看山姆一直携带的育婴舱。经过空荡荡的育婴舱后，瓦偶然沉重地告知山姆，婴儿洛似乎正在消失。这可能是山姆接受现实的进展。他揭示了一个残酷的真相：弗拉基尔早在旅程开始前就请他担任山姆的治疗师，帮助山姆走出丧失洛的痛苦。洛其实早已离世很久了。山姆此行携带的育婴舱从一开始就是空的。这是通过操纵山姆的扫描仪建立链接，瓦偶人才能看到山姆的闪现回忆。这些回忆证明育婴舱始终空空如也。为了帮助山姆接受洛的死亡，他们选择不质疑山姆看到的幻象，而是提供支持。此时弗拉基尔走进船舱，眼含泪水。他坦言自己和瓦偶人的欺骗源于不忍心抛弃心碎的山姆，希望他能够活下去，向前看。山姆的世界瞬间崩塌，难以置信自己一直独自旅行。弗拉基尔坚定地反驳，强调死亡并不能完全地分离他们，他们的心永远相连，山姆永远不会孤单。说完这些，弗拉基尔离开了，床舱内只剩下山姆。长久压抑的悲痛终于爆发，他对着那个空无一物的育婴舱失声痛哭。山姆在出发执行新的任务前，交流员紧急的警告说，交流油再次出现剧烈异常，模式与之前的交流瀑布相似，麦哲伦号暂时无法汇合，提醒山姆万分小心。瓦偶人非常忧虑地断定这应该是尼尔所为的，或许尼尔又在瀑布的另一边等待最终的对峙。我们必须拼凑出11年前的谜团碎片。山姆踏入异常区，再次进入奇境，在一个废弃的地铁站遇到了尼尔。在击败尼尔之后，山姆被拉入了一段记忆。年幼的尼尔在战火中哭喊着寻找父母，他的右手带有印记。一个稍大的女孩为他包扎腿伤，在之后女孩被废墟压住，尼尔仿佛听到了父母的呼唤，抬头看去，却看见巨大的人形生物。在恐惧中，他抱下女孩，独自逃走了。
巴沃人分析，这可能是尼尔试图传达的记忆，目的是催促山姆再次找到尼尔，寻找答案。山姆在地铁隧道的深处找到了西装笔挺、手持鲜花的尼尔。Just to make it more romantic. 最终山姆还是击败了尼尔。在知道眼前的男人是山姆之后，尼尔显得非常惊讶。突然，建筑残骸飞向了山姆，尼尔奋力推开山姆，自己则被压住。之后，山姆救出了奄奄一息的尼尔，尼尔则表达自己不能保护好所爱之人的一些歉意，并且将一个密封袋交给山姆，说这是露西交给他的，而且用最后力气嘱托山姆保不好洛。山姆被拉入尼尔的记忆深处。记忆场景一，在初次心理咨询后，露西叫住想要离开的尼尔，意味深长地说他活下来了。在尼尔感到困惑时，露西突然拉起他的手，双方手上相同的印记揭示了过往的联系。尼尔震惊地认出了露西，两人相拥而泣。记忆场景二，上司斥责尼尔是否是屡教不改的非法入侵罪犯，尼尔反驳自己只是替眼前的上司干脏活，对上司以不追究罪行为条件相威胁。尼尔压抑怒火道谢之后，上司则变本加厉的威胁拒绝之后的严重后果。尼尔情绪爆发，拒绝合作，愤然离去。记忆场景三，尼尔向露西忏悔自己所做的事情不可以被原谅，露西则安慰他可以放心地向自己倾诉。尼尔艰难地吐露出之前偷运脑死亡孕妇的肮脏任务，是上司逼迫他用孕妇做人际原料。露西只能宽慰情绪激动的尼尔，平复心情。记忆场景之四，尼尔高兴地注意到露西戴着他的围巾，露西紧张地指出窗外的可疑车辆，尼尔用手机拍照确认后，又试图再次拍合照，露西笑着阻止他不要拍了，并且要求事后删除照片。行。场景五，露西告诉尼尔 B 超显示山姆才是孩子的父亲，预产期即将到来，声称两人的关系其实是错误，当时只是情难自禁，一切应该结束了。尼尔则深情地告白露西，并不在乎孩子的生父是谁，他爱露西。露西则痛苦地回应，他爱的是山姆而不是尼尔。尼尔将一个奇怪形状的饰品交给露西后，就黯然离去了。这个饰品可能是两人之间的定情信物。露西看着饰品痛哭起来。在船舱内，弗拉基尔神情凝重地叫住山姆，坚决要求两人讨论他的孩子的事情。山姆非常抗拒，弗拉基尔则拿起尼尔的遗物，它其实是一个 U 盘，里面藏着露西揭露的布里吉斯的黑暗秘密，也就是尼尔曾经偷运墨西哥孕妇用于 BB 实验的资料。这是露西在治疗尼尔时获知的真相。弗拉基尔直言，山姆不仅是露西的病人，更是他的伴侣。山姆则痛苦地反驳道，露西背叛了自己，并且想要离开。弗拉基尔随即拦住山姆，并且说出了其中的真相：孩子的生父就是山姆本人，露西的孩子是前犯者后代，是个 BB 的后代。露西为了保护孩子免受实验研究，谎称尼尔是孩子的亲生父亲，是为了误导布里吉斯，并且希望山姆最终能够知道真相，所以将藏着的 U 盘托付给了尼尔。这是剑桥紧急报告，幽灵机甲围攻了网络节点，网络濒临瘫痪，弗拉基尔必须立刻前去指挥。在剑桥内，查理警示强敌来袭，弗拉基尔迅速部署，交由人驾船，小雨控制雷达，军人控制火炮，明日控制机箱，山姆则负责核心的派送，连接网络。弗拉基尔对山姆说，远征的目的核心在于帮助他振作，他已经做到了，大家都非常信任他，是时候应该结束旅程了。山姆在通往终点网络的桥上遭遇了机甲潮和神秘武士，武士再次帮了山姆的大忙，将眼前的敌人全部砍杀。不过这次不再是不辞而别，武士展示了自己的真面目，原来这是好朋友亡人占据了身体操纵的机甲武士。两人还来不及寒暄，又有一批机甲追了上来，武士直接斩断大桥，山姆伴随着桥梁下落来到另一侧，没想到这一侧也埋伏着巨型机甲。击败巨型机甲之后，山姆最终来到了联网点。此时希格斯现身，又是一场战斗。希格斯非常轻松的就躲过山姆的射击，并且夺走了他的枪。危急时刻，麦哲伦号突然轰击希格斯，希格斯倒地不起。弗拉基尔下船嘲讽希格斯，他是残缺的货物。愤怒的希格斯用特殊的线攻击弗拉基尔胸口，触发他的记忆碎片。但是他受伤倒地时，被人用枪指着，旁边的婴儿落在哭泣的记忆画面。It does, doesn't it? In one word, but
Be my guest.除此之外，希格斯还对山姆说：“我杀了洛。”结果就是山姆和弗拉基尔联手射击，并且用之前攻击希格斯的方式焚烧希格斯。希格斯虽然倒地，但仍然嘴硬，声称自己会承受伤害带走目标的，没有那么容易被打垮。回到麦哲伦号，外国人提醒山姆，打败 BT 并不等于解除危机，他们只是暂时退回到王者世界而已。此时船舰通知山姆去剑桥，在剑桥内只有山姆和总统保持清醒，其他人都在沉睡。总统感谢山姆连接大陆建立桥梁，让其他大陆加入了开罗尔宇宙。他惊人的脱口而出，赋予希格斯力量和御林机甲的军团是他们 APS 的策略，目的是生死存亡之际逼迫人类团结。山姆追问总统意图，总统的解释 APS 给了人类棍子，也就是威胁，是因为他们杀不了人。山姆的警觉说：“他们难道你不是人类吗？”这时在总统身上出现了几只明滩的螃蟹。总统坐下开始阐述，人类只要不再移动，把物流交给机器人，就不会再碰到 BT 了，就能够彻底克服死亡搁浅，被他称为零虚灭政策。人间大陆获得的数据显示，死亡搁浅是加速灭绝的自然现象，是刺激生命建立联系、推动进化的系统，就像是生物进化、水生生物登陆一样，非常自然。等一种生物灭绝之后，自然会有新的物种取代了。APS 认为人类需要让位给新物种，但他们的理想方案是利用开罗尔网络管理人类移动，停止所有的实体互动和移动，让人类停止进化。山姆则追问总统到底是什么，总统不断变换相貌，最后变成了一个名叫埃尔德的老头。他解释道，在山姆连接北美之后，一次大规模的虚空世灭摧毁了 APS 的数据中心以及负责的避难所，死了4000人。这些亡魂与 APS 的服务器在明滩发生了串融，形成了一个全新的存在。他们既是 APAS 的合作伙伴，也是现在和山姆对话的总统。他们的目的是想通过明滩服务器监控世界，防止虚空世灭。计划通过新的板块门一块一块地连接所有大陆，最后将整个世界连成一体，完全掌控人类的移动和所有行动，甚至连接并控制所有灵视者，也就是特殊能力者。人类的结局则是停止进化后，人类将褪去肉体，以灵魂状态进入开罗尔网络，获得永生。他们作为守护者，会监控地球和其他生命，确保人类在食物链顶端永存。山姆非常质疑，这无疑是加快了人类的灭绝。总统则否认说，这是逃脱灭绝、实现永恒存在的唯一方式。此时，代理人查理突然打断了对话，唱歌跳舞表示根本不受到总统的控制。See the sunset, the day is ending. Let that yawn now. There's no pretending. I will hold you and protect you. So let love warm you till the morning. Good God. I'll stay with you by your side. Close your tired eyes. I'll wait, and soon I'll see your smile in our dream.
总统埃尔德惊怒地质问：“到底谁在操纵他？”查理回答：“我就在这里。”查理原来就是硬汉假扮的。硬汉伪装的目的是因为他发现 APAS， 也就是总统代表的融合体，他称之为 APAS-4000，将利用新型的丘比特连接器控制所有人类。他联系了老朋友焦油人，改造了麦哲伦号。本身麦哲伦号的简称 DHV 就是硬汉专舰，并说服洛克尼接下了设计丘比特连接器的委任。丘比特连接器的真相是，硬汉让洛克尼设计的连接器不仅能够连接，更能切断系统与王者的连接，让 APAS 变成单纯的工具，剥夺总统的力量。硬汉代表人类拒绝放弃肉体和自由，主张利用开源网络和 APAS 的便利继续探索、繁衍、生活、相爱、克服困难、寻找新的世界。他激活了连接各大陆的丘比特连接器，选择人类自己的道路。就有人证实了硬汉一直都在船上做一个影子内阁，他早就知道了。硬汉为自己的隐瞒道歉，解释只有这样才能秘密地完成大陆连接，而不被 APAS 察觉。此时武器机甲闯入剑桥，攻击众人，并且抓住了明日。此时的武士是被希格斯控制的。希格斯想要报复亚美利，他想要打开亚美利封闭的冥滩，引发最后的搁浅，作为人类结局和复仇。为此，他需要一个关键的钥匙，他需要与亚美利有联系的催化剂。这个催化剂并不是山姆，而是明日，而且他宣称了一个重大秘密：明日就是山姆的女儿。希格斯趁乱带着明日利用焦油流消失，并且向山姆等人发出最后的挑战：尽管来追捕我们在冥滩等着。希格斯带着明日遁入冥滩的挑衅，迫使卓布里奇必须立刻行动。要去特定的冥滩，就需要一件与那里紧密联系的物品。山姆需要找到一件能与亚美利联系在一起的食物。于是山姆赶紧回到避难所，找到了布里吉特的照片，因为希格斯脖子上戴着他的旗谱，与照片上的旗谱是同一个，也就是联系紧密的物品。船组锁定了希格斯所在的冥滩坐标，这是当年导致串融的 APAS-4000冥滩。布拉吉尔决定亲自导航，尽管他患有穿梭休克症，新人、瓦偶人等所有杜姆斯体制者将全力协助他稳定穿梭。远征开始。There was a time when I would shatter at every hit or so. This violence is stunning madness, forgetting what was so. I tell you all that men are found.麦哲伦号潜入焦油流，驶向王者的国度，抵达目标宁滩。眼前是4000亡魂与 APAS 融合的诡异景象。弗拉基尔对山姆说：“非你不可，只有你能结束这一切。”焦油人将希格斯的吉他交给山姆，他非常适合在冥滩上当武器，能够吸收开罗尔物质，转化为能量，无限使用。瓦偶人多曼则坚持的跟随，让他带上自己当通讯员。英汉则承诺全组将全力掩护山姆。布拉吉尔最后凝望着山姆，让他注意小心，自己会一直陪伴着他。山姆转身离剑，仿佛看到了亚美利的虚影，踏上最后的征程。麦哲伦号作为诱饵，吸引冥滩上所有 BT， 战斗异常惨烈。船舱被巨型 BT 缠住，危在旦夕。此时亡人出现，让大家相信他。他运用强大的卡控制了巨型 BT。DHV Magellan, integrate.
而智鸾号则与 BT 头部结合，形成了强大的合体机器人，战局瞬间逆转。山姆也看到了好朋友王仁的出现，与 BT 的战斗能够放心的交给他们了。被希格斯附身的武士机甲首先现身，山姆率先击败了他。但是在冥滩，希格斯会不断复活。山姆最终在冥滩深处找到了狂笑的希格斯。希格斯倾诉着在冥滩被囚禁万年的孤独，以及被 APS-4000 亡魂找到，成为合作伙伴的经历。他声称自己配合 APS 只是表象。终极目标是引发最后的搁浅，报复亚美利和所有人。希格斯疯癫地宣称，人类就该被灭绝、被遗忘。他邀请山姆共舞最后一曲。One last dance on top of their old bones.两人再次激战，山姆用吉他重创希格斯。希格斯在冥滩不断复活，弹起吉他嘲讽亚美利当初没有选择他。他得意地宣称找到了完美的替代者，也就是山姆心爱的女儿，新的灭绝体明日。他狂笑着，享受着双重复仇的快感。最后的搁浅终于要到来了。Beautiful poetry in our face. See that? The last stranding is finally upon us. Victory is mine. That girl ain't got no choice to accept what's happening. Up close and personal. That old familiar feeling. Kept you waiting, huh? You and me. It ain't over yet. 希格斯冲向山姆，发动最后的近身厮杀，其他交锋间能量激荡。就在两人斗得难解难分之时，被希格斯禁锢的明日爆发出惊人的力量。伴随着他的意志，一个由开罗尔物质构成的巨大的洛的婴儿形象在冥滩显现。Really is you, isn't it? It's okay. It's okay. See the sunset. The day is ending. Let that yawn out. There's no pretending. I will hold you and protect you. So let love warm you.
随后，洛转向山姆，做出熟悉的点赞手势。显然，洛的意识依然存在，并与明日的身体和力量达成了某种统一。亚美丽的身影在这里出现，弗拉基尔抱着婴儿形态的洛从海边走来，轻轻地将它放在地上。麦哲伦号也成功抵达，亚美丽走向了伤痕累累的山姆，给他一个深沉的拥抱，然后轻轻一推，将他推入明滩的水域中。山姆在暴风雪覆盖的荒原上醒来，眼前是巨大的麦哲伦号。他正准备前往船舰时，才发现还在明滩上。在沙滩上，他发现了昏迷的明日。他抱起女儿回到船上，然而船上的气氛凝重，硬汉沉痛地告诉山姆一个迟来的真相：其实弗拉基尔已经死了。他解释，在山姆去寻找照片、开启明滩通道钥匙时，弗拉基尔联系了他，袒露了他的整个隐瞒过程。当时他骑着摩托带着洛逃离袭击时，希格斯射杀了他。当他的卡与赫在生死边界分离时，是洛的力量连接了迷失的灵魂，完成了穿梭。弗拉基尔将洛托付给尼尔等那些灵魂时，他们的照顾会更加安全。但当他后来被山姆找到时，已经完全没了这段记忆，只确信自己已经死去了。在他残余的时间里，他唯一的愿望就是与山姆一同完成旅程。直到在 APS 的明滩上，他才回忆起这一切关于洛的真相。这次穿梭以及他让山姆错失了陪伴洛成长的珍贵时光。弗拉基尔恳求硬汉和新人继续对山姆隐瞒，只瞒他一人。新人补充说，2个世纪的时间流速不同，在生者世界，弗拉基尔的肉体因为时间差还暂时活着，但死亡终将降临。弗拉基尔知道自己的结局，并计划好了剩余时间的意义。山姆悲痛欲绝，回到自己的房间，在痛苦中，他看到了弗拉基尔的幽魂。弗拉基尔没有言语，只是温柔地指向一张照片。We will always be with you. Now go on. The others are waiting. 弗拉基尔、小雨和明日的开心合影，随后幽魂消散。交友人的广播唤醒了山姆，返回的准备工作已经完成，新人已经绘制好并记录了这个明滩的坐标和交友流的数据。无需弗拉基尔的能力，大家也能随时往返澳大利亚。他请山姆来到剑桥，准备回家。最后，硬汉坚定地宣告，这需要所有人的力量才能成功。全体注意，我们要回家了。麦哲伦号启动，驶离王者的明滩，回到自己的家乡。在麦哲伦号返航的途中，关于尼尔与露西在虚空灭世前夕以及那天的记忆碎片，揭示了洛出生的残酷真相与尼尔最后的牺牲。在逃亡前夕的医院病房中，露西向尼尔揭露了布里吉斯计划是想要夺走他腹中的孩子洛，作为献祭 BB 的阴谋。他恳求尼尔帮助保护洛，甚至提议对外宣称尼尔是孩子的父亲。尼尔起初痛苦拒绝，但最终下定决心带露西和孩子逃往墨西哥，利用他的秘密路线和人脉寻求庇护。临行前，露西将藏有布里吉斯黑暗秘密的项链 U 盘托付给了尼尔保管。逃亡时刻，也就是虚空逝灭的当天，尼尔如约地接露西逃亡。露西声称尼尔是他的病人，他们短暂地通过了巡逻士兵的盘查，但随后被尼尔的上司带兵拦截。上司直言目标是露西腹中价值极高的遣返者后代。尼尔举枪对峙，宣称孩子是他自己的。混乱中，露西中弹，尼尔哀求上司能够拯救露西，上司以交出孩子为条件并作出保证。
尼尔同意后却被士兵击中制服。露西被送上手术台，BB-00被强制剖出，并放入育婴舱转移储存。露西和尼尔均被宣告死亡，但实际尼尔只是呈现坏死状态。化为灵魂的尼尔目睹山姆进入房间，悲痛地带走了露西的遗体。最终，尼尔的灵魂漂泊至涅槃界的火灾世界，与洛的意识以及后来被焦油吞噬的弗拉基尔的幽魂共存。Don't find excuses for your anger. You're drowning in sorrow. When all the reasons to stay are selfish, you must go. I'll show you out this burden is hiding the meaning of it all. How beautiful this life can be. You don't have to grow. Don't waste your life respecting the rulers. There is no time you need to run. Take every chance and try what you can find. Any love or any time. Go catch the light and shine it around. It's all we have to survive this world. Don't think of all you have to leave behind. You're all I have to survive this world. 艾哲伦号成功返航，融合了所有记忆的明日苏醒，泪水滑落。他完全理解了自己作为洛的过去以及作为明日的旅程，二者本为一体。他回忆起来了，他紧紧地拥抱着山姆。The journey the two of us went on together. You and me, Sam. No. We will always be connected. I'm your Louise. 我是你的路易斯，这是山姆当年为女儿取的名字。Me, I've always loved porters. 在游戏的最后，洛伊斯学着弗拉基尔抽着烟，穿着他的衣服，翻看着亲朋好友的照片，带着自己的育婴舱，朝着朝阳独自踏上派送员的道路，背影坚定地融入广阔而复苏的世界。That's why today is another day on the road. 死亡搁浅2名滩之上绝非初代故事的简单延续，它更像是在那个连接万物的开罗尔网络废墟上点燃了一把更旺也更灼人的篝火。这次快递包裹里装的不仅是物资，更是身份之谜、未尽的复仇和关于存在本身的思考。还记得山姆怀里那个第一座小的育婴舱吗？那曾是希望的象征。剧作最狠的一刀就是揭开了这温情的假象。
舱内空空如也。洛那个山姆视若珍宝的孩子，早已消失在过往的尘埃里。这记闷罐打的玩家和山姆一起懵了，但小岛并非为了残忍而残忍。这条洛支线被巧妙编织在一个更大的谜团中。来自郊游地狱涅槃界的神秘少女明日，她是谁？为何触碰之物会快速凋零？当希格斯狞笑着触碰真相，她是你的女儿时，一切豁然开朗。洛的存在并未消亡，它以另一种形态在明日身上延续。最终，洛与明日的记忆和意识融合，成为洛伊斯，这个山姆当年为女儿取的名字。这个闭环漂亮的让人心碎，它告诉你，生命的形式会消逝，但连接的印记、爱的回响，就像开罗尔物质一样，顽固地穿透生死边界，找到新的容器。山姆最终复活女儿，这种链接结果不再是陌生人之间的连接，不再是跨越空间的连接，不再是感情的连接，似乎是与铭记的连接，生与死的连接，不可名状的心诚则灵的，在苦难旅程中淬炼出的又有创造力的亲生连接。希格斯这个初代就疯癫迷人的反派，在续作里进化成了某种复仇艺术家。他折磨不死之神山姆的执念，早已超越了权力欲望。开我旗下使得山姆无尽的死亡和重生循环，是他精心编排的残酷行为艺术。为了让山姆感受他的痛苦，也为嘲讽一个真相：当死亡失去意义，没有结束，人生平淡没有波澜，永生就成了最恶毒的诅咒。这何尝不是人生中碌碌无为或者平平淡淡的温水煮青蛙生活的延伸呢？对于爆炸就是艺术的极度折腾生命的人来说，无法忍受平淡的永生，所以他心心念念最后的搁浅。我无聊，我孤独，所以我要拉着全人类一起毁灭。这样看似幼稚的反派宣言，或许跟历史中陪葬的帝王修建金字塔的法老本质是一样的，只不过希格斯实际比帝王法老更高一筹。毕竟帝王法老还在追求养生炼丹，派遣徐福海外寻仙，世世死后都想着指导着千军万马。希格斯觉得永生是一种虚无，死亡反而是终极答案。他心心念念的死亡搁浅，在他的诠释中更像是一种为全人类准备的带有毁灭美学的谢幕礼。与其在虚无中腐烂，不如在壮烈中退场。而另一个阴影 APX4000 则站在了希格斯的反面，这个由4000亡魂与 AI 融合而成的冰冷意志，就走了一条理性的灭绝之路，放弃肉体，成为开罗宇宙中永恒的数据库幽灵。没有痛苦，没有移动，没有未知，只有永恒的安全。它们像一面镜子，映照出人类面对终局时的两种极端恐惧：对彻底虚无的抗拒和对自由意志消亡的顺从。对小岛逼问玩家一个终极哲学问题：如果人可以永生，有两个选择，一个是在烈焰中起舞，是无尽的虚无、孤独、无聊，但是保证自己的独立意志；另外一个是在恒温箱里沉睡，放弃肉体，不能移动，没有痛苦，化作计算机数据，在数据库中流淌，化作1/4000的意志，只是被 AI 同化，失去自己。你会选择哪一条路呢？我们游戏玩家所操纵的所有游戏角色，在玩游戏时，在他们的视角看来，实际上这些角色都在找死。山姆就是这样背负着 BB 的送葬者，直到死亡有了意义，活着有了追求。山姆蜕变成了接纳虚无运营舱和新生洛伊斯的父亲。人类从找死、找活、找爱、找意义，直到找到责任、找到意义、找到传承，直到死亡。这短暂的一生是永生相反的注解。好吧，希格斯在明探的自白是他想要爱，想要连接，想要在有限的生命中所感受到的无限的连接。好吧，这老生常谈的话题恰恰是《死亡搁浅2》的主题。在《死亡搁浅2：明探之上》中，弗拉基尔是最悲情的英雄，他的穿梭休克症是死亡的倒计时，明知自己早已在穿梭中被希格斯射杀，仅存残躯，却选择用谎言支撑山姆活下去。他的牺牲并不是壮丽的爆炸，而是耗尽最后一丝存在，为所爱之人，亦或是为朋友导航。他是串起生与死、过去与未来的锚点。本作中出现的配角小雨，他的召唤时间雨能够带来毁灭，新雨却带来治愈。他的能力是自身创伤的双生花，是将缺点换个角度变成优点的人生哲学的代表。交由人用被吞噬的右手感知交由方向，以个人身体的残缺换取群体存续的方向。亡人与新人，他们共享一个心脏，一个肉体，这是肉体与灵魂的相互依存。当肉体与灵魂朝着一个方向努力时，就会迸发出强大的力量。这时或许会发现，死亡搁浅中所有角色构成了一个人，他们每个人或许代表着贪嗔痴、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释荣乐，也有代表肉体、灵魂、明日这样的宗教与哲学的命题。尽管未来是当下每一刻的产物，明日依然不属于今日。活着就是想象未来的自己，我们终将抵达未来。
然而我们未必能在那未来成为想象中的自己。死亡搁浅2并没有许诺乌托邦。当你扮演山姆在崇山峻岭、炎热沙漠、冰天雪地送快递时，你在想些什么？连接是你的目的，孤独是你的过程。好吧，人生也是如此。世界或许荒诞，连接或许脆弱，但只要你还在路上，还在递出连接之手，哪怕对象是亡魂或者是郊游中的幻影，你就在对抗那终极的搁浅，意义的消亡。最后，山姆的游戏故事结束，你是洛伊斯，踏上了明日的旅程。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欢迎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